第四个问题，都听说临终人神识的深度，家属要负大半责任，请问神识是什么？神识也会感受喜怒哀乐苦痛吗？看护临终者应该注意哪些事？这一条问得很重要。神识，这是佛学上的名词，中国人这个民间就称它为灵魂，现在外国人也称为灵魂，佛教称神识，所以这是我们的真心本性在迷惑的状态，称为神识。如果他是觉悟的状态呢，就不成神识了，就成为心性了。这个禅宗里面讲明心见性，把神识转变成真性，所以神识它会造业，真性不造业，也就是说真性上面带着妄想分别执着就变成神识，妄想分别执着越严重，他就往下面堕落，十法界里头就是恶鬼畜生地狱往下堕落，那带得轻的呢，他就往上升，就这么个道理。所以人在临命终时，家属对这个亡者要给他正面的提示，不能有负面的。这负面是感情是负面的，所以他在临命终时你心里很悲痛，难分难舍，那就坏了，肯定他就投胎去了，在六道里面找个身体了，所以念佛就不能往生，真正念佛求往生的人，这个缘就非常重要。临命终时没有恶缘来障碍他，所以这个临终关怀，现在一般医生都称为临终关怀，在佛法净土宗里面叫持宗须知，就是送往生的时候必须要知道。家亲眷属总是有感情的嘛，要隔离，他在临命终时最好不要让他看到，要隔离，让这些道友来帮他助念，怕这个什么，怕他家亲眷属一看到临终一下夜眼泪流下来的一哭了，好了，本来到极乐世界一哭就把他拉回来了，就去不成了，所以这很可怕的事情，那么这个佛在经上讲人死了之后一般八个小时神识还没有离开身体，没有离开身体，神识他有感觉他有喜怒哀乐，很容易动感情，一动感情的时候那个佛就不会介意了，所以这很大的障碍，所以临终不但不能碰他，碰他会痛苦，连他那个床铺都不要碰，走的时候总要拘礼一点，不要碰他床铺，怕他难过受痛苦，受痛苦他就成灰心，他一不高兴了，就堕落三恶道，成慧心起来肯定堕恶道，所以这个不能不知道净宗有持宗须知，那是文言文写的比较深，以后又有同修发心用白话文写叫持宗须知，这个是写的比较浅，
啊，就是告诉这个送往生的人要注意哪些事情，啊，这很重要。